笑什么呢？就笑你怎么了？长得跟个姑娘似的，吃起饭来跟头牛一样。<笑>我花你们家钱了，穿你们家衣服了，吃你们家饭了？看不出来，你不仅食量大，脾气也挺大的呀。今儿我就替你父母好好教训教训你，改给你的臭毛病，不然以后可娶不着媳妇儿。想教训我，小爷请你们吃鸭肉。不。